日本电影《那些得不到保护的人》改编自同名畅销小说，找来佐藤健、阿部宽主演。故事以311震灾后的仙台为背景，当地发生了连续杀人案，刑警展开调查后锁定刚出狱的纵火犯，却始终找不到关键证据。刑警在调查过程中也逐渐挖掘出事件背后的惊人真相。电影聚焦社会中制度造成的不公。金奖影后山卓·布拉克与性感男星查宁·塔图携手推出全新喜剧片《失落迷城》，故事描述个性孤僻的知名作家，他笔下的男主人翁根据一名高颜值的封面男模塑造，作为小说的卖点。但就在一场签书会中，作家遭到疯狂的富翁绑架，希望带他去寻找小说中的宝藏，而男模太入戏，想在现实生活中逞英雄，于是展开一段荒诞的拯救任务。但是我希望你会尊重我这个决定。曾入围2021金马奖最佳新导演、最佳剪辑奖的香港电影《少年》，以香港反送中事件创作，描述当时反送中多次示威遭武力镇压，许多年轻人自杀以死明志。曾遭到拘捕的少女在社群发表轻生的念头，一群同样于抗争被捕的少年集结组成搜救小队，希望能够挽回憾事。但同时间街头示威仍持续着，让少年们陷入两难之中。Mrs. Wang, are you with us? I am paying attention.2022金马奇幻影展将展开，选映国际影坛的奇幻佳作。开幕片由女星杨紫琼领衔主演的新作《妈的多重宇宙》抢先放映。杨紫琼在电影中横跨不同宇宙，从家庭麻烦满天飞的大妈，意外成为拯救世界的唯一希望。你们知道吗？闭幕片则邀来侯孝贤监制的奇幻新作《良辰吉时》放映最后三集，让观众在大荧幕抢先一睹精彩结局。庄社综合报道。聊得超级闹。